郑丽文说呢，他这个郑主席要控赖清德呢，这个拆解宪政次序哈。那当然大家也都知道了，这等等再讲，细节再讲啊。那另外呢，这个我现在问你，国民党现在怎么办？负债21亿，而且他的党产都不能动，几乎不能动啊。那所以怎么让国民党从羊群，要把国民党从羊群变狮群哈？那另外呢，这个李乾隆副主席说呢，国民党9年没有年终奖金，那你今年终于要发年终奖金哈？那钱哪里来？到底怎么有钱？国民党现在到底负债多少钱？每年还差多少钱？年终奖金要感谢我们的李乾隆副主席他当罗的，对啊，他一上任就跟我讲说，就是先了解财务状况嘛。然后因为快要过年了嘛，他说主席啊，那我们要发过年终奖金呢，我给你要发年终奖金，我打给我讲好。当然好啊，但是要装多钱呢？对，像这块呢，剩细条的，就一定会当做会搞。像那种20几亿的呢，就先摆着吧，反正我们也没有办法还啊。你除了什么政党补助，一年大概差多少？要募多少钱？我们就是说，如果只是例行的支出的话，那就大概差个5000万吧。4、5千万，所以我接了党主席之后就是差5000万嘛，就年底这样子。那但是选举就要另外再编选举的预算，那就是要完全另外再募款。然后我们还有智库也要募款啊，所以但是短缺的状况已经比那个时候，就是蔡英文的8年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在野，因为我们的席次非常少，立委现在多一点，国民党真的很惨。那个时候短缺的不是像我们现在4、5千万一年，他们短缺的更多。那现在因为我们的立委席次有成长，所以其实状况已经好很多了。那这样就是只能积极的募款，但是呢，我们现在的募款呢，跟当年就是跟以前很不一样，因为每一个人都怕被民进党知道捐钱给国民党，要去查，那他们就没有好日子过了，然后就会非常的危险啊等等的，所以呢，大家都只能越低调越好，因此也只能小额的募款，所以只要有遇到那种无所谓的，然后他又是党员，因为党员交党费没有上限，你知道吗？所以我们就有人用交党费的方式，对，用交党费的方式，就是我一交就交100万的党费。感人哦！还有人一交500万的党费，因为我说要帮那个我们的党工打官司嘛，他就说这些钱通通拿去给党工打官司。那因为他是党员，他交党费。这是因为大罢免的时候一些联署的事情，到现在对，就是有这些，但是我们还是有所短缺啦。那也是为什么？因为我们的这个党产不当党产的官司，可能今年就会定验了，所以我们也希望国会能够修改我们的这个党产的条例，然后这个党产，因为我们还欠了好多钱呢，欠了好多党工的那个退休金。好吧，这个现在柯文哲出来了，沉寂一段时间，现在开始呢，又开始每天这个有各种发言哈。那今天人家问他说蓝白会不会分？他说这个分叫做分工合作，人家分是说分原来合作嘛，现在不合作了。他说分工还是合作，只是分工。很好。而且你们国民党每个都是玻璃心，怕什么嘛，对不对？好像都很怕他前阵还说呢，大罢免之所以能够这个大成功，是因为大家小草是希望把它弄出来，看到它关起来所以呢，联合报的这个评论也说了说国民党有新主席然后呢，内有这个权力重组，要重新改组嘛，外面有柯文哲这个变数你怎么看这个蓝白的合或蓝白的分？到底将来，譬如说这个黄国昌的时候合作还不错了但是现在又出来一个柯文哲说2颗太阳，那到底国民党面对这个情势要怎么样？又不能讲重话，对不对？又得忍气吞声然后呢又希望能够合作，但是呢柯文哲每天在那边放话，怎么看？我觉得到目前为止，其实状况都非常的稳定，也非常的好。那因为柯主席这段时间他呢被关在牢里面，他出来之后呢，他对蓝白当时合作的经验停留在您那个时候，所以呢，我觉得他心灵受创很深。然后他受创，国民党受创也很深。他受创，他当时就应该就蓝白合就去选的，现在就80%不是民进党执政了。就不是这个样子了，好吧？所以呢，我觉得他呢，对于这个蓝白合，难免他会有一些过去比较负面的经验但是我觉得他被人家问蓝白分的时候，他会说分工合作，
以他的个性，他没有脱口而出又讲一些很负面的话，至少还对，我觉得他应该也慢慢的感受到，然后因为跟现在黄国昌的团队有很多的沟通之后，我认为他大概也感受到，就是说现在的气氛这个主客观环境都不一样，所以大家都有很高度的体认，尤其是黄国昌主席，他多次公开私下都有讲，一定要有非常清楚的认知，就是2028年一定要政党轮替。那要政党轮替呢，从现在开始就必须要能够蓝白合作。所以我觉得黄国昌他的一个大的方向，还有他的大的这样子的一个态度是很坚定的。那我们也希望能够在任何有可能有误会，或者是大家有疑虑的时候，就赶快加紧的沟通，不要产生不必要的误会。因为现在太多人了，然后因为整个社会不是蓝营玻璃心而已了，反正关心的人太多了，哇，每一个人都很担心。我几乎每天也都有人来跟我这个提醒有的人支持蓝白合，有的人说不要被白骗了，有的人说怎么样怎么样。但是我请大家放心，我今天在赵先生的节目最新的状态，我可以在这边跟大家保证，蓝白之间的沟通没有任何障碍，存的都是一心一意2028政党轮替，如何能够放大彼此的优点 ，cover 彼此的短板。那么这是我们在沟通的时候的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所以大家放心，甚至于。尤其像黄国昌最近忽然间跑去美国，哇，大家就很紧张了，会不会绿白合了？会不会美国人出手了？会不会军购他跟民进党合作就给他通过了？会怎么样了？我跟各位报告，蓝营内部的人这样跟我问的时候，我都说放心，我对黄主席有信心。果然他回来之后，跟我的判断是一样的。那我觉得跟这个黄国昌之间的很多的沟通、很多的原则，大家可以放心。还有呢，就是2月。他们又是全新的不分区的立法委员大家也都很担心民众党。我看大家不是只担心国民党而已，现在大家也很担心民众党。不过我觉得这是好现象，表示什么？表示大家很担心我们出错，很担心蓝白不合，很担心又被民进党怎么样了。这样的一个情势，不要反应过度就好，会是我们努力向前，发挥更大的团结跟战斗力的一个很好的推进的动力，我觉得这是好现象所以跟大家讲，大家可以放心。好吧，谈到黄国昌他现在还没有放弃要选新北市长，新北市长是的，他传了一个他的邀请函给我，我也同意2月1号去参加他在新庄的竞选总部的成立那他很客气，我讲5分钟，说要给我预留5分钟讲话，知道我自己开车还给我留了停车位，都非常 nice 那将来新北怎么办？分成2个阶段。第一个，你国民党要先有人选嘛，对不对？有人选，我再看跟黄国昌主席怎么样协调嘛。是。那到底我昨天看你也讲说，放心，就临年前会决定，是确定就年前会决定新北的人选吗？因为他现在原来有3个啦，洪孟凯、这个刘和然、这个李四川嘛。是。那李四川现在忙着跟 NVIDIA 跟这个那个土地的问题，不过也大概也差不多要签约了那刘和然呢，这个也很积极，很认真，很积极。那侯友宜说没问题了，我们每天都有沟通了对。那到底什么时候会决定？要怎么决定？是要协调呢，还是初选呢？先谈国民党，然后再谈民众党。其实国民党跟民众党都是一样的。我认为大家都不要过度的反应。有心想要参选的人，他们都应该有这个权利，全力以赴的去宣传，去让大家知道自己的强项跟好处，去跑地方等等的。刘和然是如此，这个黄国昌主席也是如此。但是我对他们对大家都有很深的信心，不管是李四川也好，刘和然也好，洪孟凯是他已经表态说他不会了啦或者是黄国昌也好。在努力的同时，他们也都会接受，如果自己不是最强的那个候选人，他们都很愿意让贤，而且都很愿意来支持那个最强的人。所以，请大家不需要过度的忧虑。那之前因为新北市市议会也在开议，事实上侯市长也很关心这件事情。我跟大家报告，他也其实很关心这件事情。那侯市长、李四川副市长、刘和然副市长，他们都是老同事。就写盖五村所以沟通上面也没有任何的障碍。我相信很快会有好消息。那么对于中央
国民党中央来讲，我就是希望在农历年前确认这件事。那确认这件事情之后呢，过完年看怎么样的时间，我们正式的提名宣布了以后，就来进行跟蓝白之间的这个平台。那蓝白之间平台也是一样，我们也是一样，就是双方同意的机制嘛，然后最后来产生一个大家共推的候选人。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高度民主的风度的一个展现，所以大家不要说已经定于一尊了就不许别人努力。我觉得当黄主席有这样子的运动家的精神，这么全力以赴的去努力，其实我很敬佩他的。然后他也报准了，就是如果他真的赢了，他愿意帮大家去打这场仗；如果他不是最强的那个人，他也会立刻的退下来，然后来辅选。我们需要的就是有这种民主精神、运动家精神的，大家放心，最后一定会顺利的产生蓝白共同支持的最强候选人。反正就是说，农历年到2月中嘛，农历年之前，国民党候选人我们内部就会底定底定了。然后呢，过完年大概2月底3月，跟民众党大概就要启动这个机制，启动看怎么样，对，到底推谁这样。对，接着再回来。因为大家现在很关心2026年底的选举的哈。那现在有几个地方，刚刚我们谈到新北、新竹县、台中市、宜兰县，对，就是大概有竞争者了。是，其实我觉得有竞争也好了，都没有竞争者也很怪啊，怎么只一个人？但是因为有竞争者，知道是谁嘛，和机制怎么样，大家就关心嘛。刚刚新北我们谈过了，那新竹县呢，现在副县长陈建贤吧，跟那个徐欣怡两个都很强啊。对。那民调现在看起来也逐步接近，到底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就是现在就是已经确定要出选了，还是用初选？又出选了，因为他们已经谈判破局了。好，那所以那时候谈判的时候，因为县长、副县长都在，议长，然后我们地方党部跟这个中央党部都在，2位候选人也都在。那这个徐欣怡就觉得已经没有再继续协调沟通的必要了，因为大家的立场都很坚定。所以机制上说能协调先协调，对，然后私下拿一些民调给大家看。都愿意有人退就算了，如果不行的话就初选，就是这样嘛。大概其实就这样。就是说，如果今天协调确定破局，确定无法协调，那么我们就会自然的进入我们的初选。那进入初选就是依照我们的初选办法进行初选。所以民调占7成，党员占3成。是的。党员怎么表达？投票。党员投票有没有演讲啊？让他们有政见发表，有政见发表会，所以我就举那时候徐巧芯跟费鸿泰，他们后来就是要初选，那也是7-3开，除非所有领表登记的候选人同意改用一个不一样的初选方式，那是可以的。譬如说有人主张要全民调。如果来参加的初选的候选人都同意全民调，那就可以改成全民调。可是只要有人不同意，我们只能回归党章选举办法所规定的选罢法。所以这个就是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就是7-3。我觉得也合理了，因为有人说不应该有党员投票，说为什么不应该？党员交党费，选举把你动员到了提名的时候都没有意见发表。也不通嘛，是啊，对，甚至很多内阁制国调完全是靠党员提名的，没有什么民调，做什么民调？是美国共和党、民主党提名做什么民调？对啊，就是他们自己党员投票了哈，所以我觉得3成还算是合理的哈。那台中怎么办？台中杨琼英跟江启臣也是哈，那因为杨琼英做过卢秀燕的副市长嘛，是，所以这个就像刘涵做过侯友宜的副市长，对，现在还是，这很蛮为难的了哈，就是事缓则圆，但是又不能，大家又支持又很担心。我昨天在路上还碰到人跟我讲，他说我是台中，要赶快，我就放心。那到底台中要怎么解决？第一个，刚刚才在跟赵先生聊。今年是有史以来所有的提名都非常非常的早，以前没这么早。对，往年不会1月份就大家觉得说太晚了，通常都是过完年之后3月才开始提名，4、5、6月。那今年特别早的原因，其实是因为民进党提早了。那我是觉得这并不是一个好现象，因为你就变成每天都在选举。你就没有要做事，没有要施政。为什么我们国民党现在现任要寻求连任的县市长，我们都确定是他们了，可是我到现在没有提名的原因，就是不希望所有的这些县市政府马上进入选战状态。
他们还是希望好好做事、好好施政的。施政很重要的，你一旦进入了选举状态之后，很多事情就没有办法好好做了。那所以今天我觉得大家，我一直不断的讲要平常心。以台中卢秀燕市长8年执政非常成功，所以有超过1个人以上想要问鼎是正常现象。就好像你看民进党台南、高雄，哇，那更多了，还有4个人。高雄4个，对呀，那人家都不紧张了。那时候大家也在讲说，哦，林岱樺会不会脱党参选啊？会不会派系怎么样啊？所以其实民主游戏规则就是这样。我也跟大家报告，一切按照制度来。那么杨琼英跟江启臣都是非常优秀的立法委员、从政同志，在台中的经营跟表现都很好。没有焦虑的理由。那么我们这几天其实，包括昨天，我们都还在积极的跟2位候选人做沟通跟协调。因为就如同我举新竹县的例子，我们新竹县2月2号就下星期一，我们就会正式公告了初选，然后大概就是3月底会正式的进行投票跟民调。那么我们也希望能够取得台中现在有意参选2位同志的共识。如果不走到初选，因为如果确定没有什么可以协调的空间，那就是要初选。如果不走到初选的话，最有可能的就是类似8年前跟卢秀燕、江启臣那样的内参民调的方式。所以内参民调的方式还有时间，如果大家都讲好的话，那就可以确定台中产生候选人的方式。只要游戏规则一确定，我觉得大家就可以心安啦。因为不管是江启臣或者是杨琼英，大家都知道他们对党的感情、对党的忠贞的程度。为什么国民党的人大家会说哦玻璃心啊，不要初选啊，不要怎么样的原因，就是因为国民党过去有太多因为这样就分裂，然后就让民进党渔翁得利。但是经过这几年国民党的在野、民进党的恶行恶状，这样的比例已经非常大幅的下降了。所以举例，我刚刚讲台中或刚刚讲的新北都不可能有分裂的啦，不可能的。我们一定非常的团结，所以一定要按照制度的游戏规则，好好圆满的办完提名的过程、协调的过程，最后大家一定会团结一致。更何况我刚刚讲了，不止国民党，连蓝白我们都认为团结的这个可能性应该是非常大的，应该还是会顺利的推动。因为大家都知道台湾不能够输，一旦输了万劫不复，所以我觉得大家的认知是很清楚的。另外就是宜兰了哈，宜兰因为林智妙到任满了嘛哈，对，那现在就是我看吴宗宪委员跟议会张胜德议长2个在争哦。对，我们也已经协调完毕了啊，协调的过程非常非常的顺利。所以不是像外界想的那样，那大家来协调的时候其实是非常顺利的，所以他们已经同意就是不初选，用内参民调，然后在2月底之前完成。OK， 对，所以没有问题。那民众党陈婉慧也很努力在跑啊，是，所以一样嘛，现在还是一样在跟他协调，就是对，就是我们的候选人产生了以后，再来跟陈婉慧委员来协调。好吧，除了这个以外，南高也是国民党的这个想要拿下来的地方吧，哈。那你怎么看南高到底策略是什么样？台南、高雄，第一个，很多人都说，哎呀，陈亭妃很难战，但是呢，大家不要这样子想。谢龙介也讲了，有委员也讲了，上一次他的民调输更惨，结果差这么一点点，所有人都想说，哎呀，早知道差这么一点点，台南如果全力以赴的话，搞不好就赢了。可是就是因为台南从头到尾大家都觉得啊，温输结果你看多可惜。所以这一次的起点完全不一样。上次黄伟哲还现任的求连任呢，对不对？那这一次谢龙介他也感受到，真的是这叫做名气可用，群情沸腾啊。所以在我们的地方的议员还有谢龙介在跑的时候，都可以感觉到那种热情跟温度跟过去完全不一样，所以绝对不是不可为之。这一次的距离已经比上次拉得更近了，所以我是觉得谢龙介很不简单，他现在是充满斗志，你知道吗？他就充满必胜的决心，所以我们一定是全力的帮他。那高雄比较复杂，其实不是只有台南复杂而已啊，因为台南是赖清德自己的本命区嘛，可是陈亭妃本来也不是他的子弟兵，是。那
高雄更复杂了，高雄因为现任的市长陈其迈不是新潮流的，不是赖家军，然后德意志这一次高度的展现，力挺了赖瑞荣，大家也都看到初选的过程，他们是杀的刀刀见骨，然后邱意莹摆明了就是陈其迈，就是我们蔡英文，陈水扁也支持啊，对，支持就是反赖系统或非赖系统所支持的，然后最后差这么一点点，所以高雄现在的气氛是很诡谲的，还有一个陈菊也在那边搅和，因为你想想看，陈菊当高雄王多少年了？陈菊一直认为高雄是他的囊中物，而且高雄养了一整挂陈菊的人马，那个这么深的利益，这么深的水温，所以陈菊也要掌握接下来高雄市长是谁当，所以高雄其实是很复杂的。那柯志恩当然还是很努力啊，还是大家对他也有一定的看好度。我也说了，我其实经常跑去高雄，未来我会更经常的下去高雄。那屏东上次也是差一点点。所以这一次呢，我们希望能够整合团结所有在屏东蓝营的力量之外，也希望能够重点突破，因为苏清泉还是非常的有可能性的。上次就已经5-5波就接近了，这一次我们希望他再加把劲，能够重点的突破。好，那么除了这个以外这个最近赖清德也说了他有几个东西，每一个国防预算韧性预算关税了他都希望在野党能够支持了他说不看生面看佛面了等等那到底现在蓝白对于国防预算，对于这个关税，将来会送到立法院审查吗？你们态度怎样？因为现在他的所谓的对美关税谈判的结果内容是什么？不知道。今天国民党最痛苦的就是这么重大攸关，不要说是民生了，这是攸关国家安全的，攸关整个台湾重要的这个根基的。结果呢？结果我们从头到尾都是黑箱啊，什么都不知道，什么都不看，然后看报纸算数吗？真正的内容是什么呢？那我们怎么可能空白授权？这想也不可能嘛。那每一天就用这种方式在擒了我们的国会。其实我觉得民进党是很恶劣的，他就很有可能就是表面上去答应了美国人，然后呢就想要拿我们在野党当垫背的，然后把锅甩给在野党，然后呢制造一堆困难，让在野党不可能让他顺利的通过。然后呢就说不是我不通过都是在野党害的，然后他用这一招去骗美国人。那以为美国人这么好骗吗？其实已经有。美国人到底现在怎样？我认为有些，起码我所接受到的讯息啦那么在华府他们很多人是对现在的赖清德政府或对民进党政府是非常的不满的。那这也是为什么他们一直希望我能够早一点去华府访问的原因因为尤其像共和党过去长期多年来，赵先生可能比我更清楚，跟国民党的情谊是很深的，所以民进党的很多的所作所为，他们也觉得民进党是挂羊头卖狗肉，他们也觉得民进党呢是两面手法，他们也觉得民进党不可信，所以这个民进党在这方面的信用是很糟糕的。那在台湾的我们刚刚讲到关税，我们根本还没看到怎么评论呢？然后它的具体的机制是什么，整个条例的内容是什么都不晓得。现在我们并不是在挡国防预算，我们是所有的预算都不能够到立法院，是年度总预算。我们并不是把国防预算挑出来，是年度总预算不能进来。后来才这个要提的这个1.25兆，那是后面。是你今天的问题是国会陷入了跟行政部门的宪政僵局，不是在挡国防预算。那为什么会陷入宪政僵局？因为国会正式3读通过的法案，你复议不成了之后，你还不附属，你还不执行。然后我们3读通过的法案，你也不编列预算。如果你要跟我扯防卫韧性，你要跟我扯国防安全，请问军公教警消难道不是防卫韧性里头最核心的一块吗？为什么改善他们的待遇，你可以从头到尾反对到底？反对到底，那你也要愿赌服输啊！你投票投输了，你就应该要照做。结果你还在抵制，军人的待遇不提升，你买了这么多飞机、大炮、船舰有什么用？又没有人会开。
所以没有专业的职业军人，哪来的国防安全呢？这已经是一个重大的国安问题了。美国人都知道，美国智库来台湾的时候还这样提醒我：你知不知道你们这个没有人啊？我说我当然知道啊，而且我们国民党还提案，为什么要提高职业军人的待遇，就是要吸引更多的人。结果呢，民进党还一直挡，民进党挡这个东西。然后来骗美国人说，他很重视国防安全，民进党就是个诈骗集团。好，这个问题啊，就是说2026，我认为年底的选举应该可以平稳过关了，虽然可能很激烈。2028要怎么赢，那才重点嘛。2026要先赢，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基础上，我认为蓝白的合作会更是坚若磐石。那么也在整个地方的选举。也证明，我想台湾人民是希望两岸能够和平稳定的发展。对于赖清德的继续执政，大家都不敢想象会是什么样灾难的结果。那么在这样的情形底下，我们希望当然是延续这样的一个基础，那么能够顺利的2028能够政党轮替。因为赖清德的性格到今天，国际社会也不信任他，台湾人民也不信任他。北京更不信任他，这样的人继续担任国家领导人，绝对是国家的重大灾难。但是他只要讲你们亲中卖台啦，每次记他这一套啊，这个激化两岸的对立啦，他就有40%的选票。那40%选票看起来这个不多，但是也不少啦。他什么都不要做，执政再烂，他有那40%的选票嘛。是。那这个时候当然蓝白合就重要，蓝白合如果不合的话，你30%你也输他，对，35-25，像上次侯友宜也输他嘛，是，所以怎么面对？一方面不能被他要这个让他的抹红无效，一方面蓝白要合作，一方面要能够赢2028，到底你的关键是什么？没有错，所以第一个我对蓝白合的前景是乐观的，积极乐观的大家都有共同的共识。第二就是卖芒果干卖不动了。这次的大罢免为什么会输得这么惨？他也是打同样的牌啊，卖不动了。那而且还引起了反效果。刚刚讲了40%，我的目标是让它低于40%，因为有很多浅绿的也受不了这样的兵凶战危，谁受得了？而且台湾很多的中小企业主，他其实对国际的水温、经济局势，还有整个经贸的一个环境，他是第一线他会感受到的，所以他们也非常清楚的知道，如果两岸关系不缓和，两岸不交流，没有中国大陆的市场，台湾的产业会面临非常严重的休克式的这种打击。所以对于民进党这个完全非理性的自残式的两岸政策或者是国际关系，我觉得连浅绿的都投不下去，都支持不下去。所以除了蓝白合来凝聚更广大的主流民意，刚刚说的60%之外，我们还要说服更多浅绿的民众，让民进党的这一套在台湾已经没有市场，也卖不动。好，那么今天非常谢谢曾丽文主席啊，非常这个深入的啊，就是很多我们关心的话题呢，都非常坦率的接受我的访问，谢谢，谢谢张大哥，谢谢，祝你成功，谢谢。